这件事情绝对不能让我老婆知道。我忘记带尿不湿了，我老婆知道了一定会骂我的。每次带小星星出门都要带几块尿不湿的，赶紧去买尿不湿。你好，请问这边有没有母婴店啊？刚刚那位大姐说让我去楼上看一下，看到了一个母婴店。你好，请问这边有尿不湿吗？零售有吗？我就买两个，对，单片的，两个加，没有两个加的吗？竟然没有，那怎么办？回家去拿吧，反正我们家也不远。车呢？我看到了。到家了，还好我带钥匙。我真是个猪脑子，不长记性。快去拿尿不湿，拿两个应该够了，搞定。出发，快点过去。我老婆来电话了，喂，亲爱的，我在卫生间，马上出来，拜拜。爸爸，快点上楼去，他们在哪儿呢？这边我又不熟。爸爸，人呢？小星星。看到了，我老婆竟然在看房子。小星星，换尿不湿吧。